小朋友你好，我是汉字姐姐。你看这个鸟字啊，就是我们今天要学的字哦。你知道鸟字是怎么变成现在这样的吗？一起看看吧。哎，是什么声音？哇，是鸟，有两只鸟哎。古时候人们用一只鸟的形象来表示鸟字。鸟字的字形经过甲骨文、金文、小篆、隶书、楷书等变化之后，才变成了现在的样子。生活中很多字都是和鸟字相关哦，比如鸡、鸭、鹅等等，都是和鸟字相关的字哦。鸟字可以组词：小鸟、鸟窝。你看，这儿也有鸟字。看，这也是鸟字哦。要记住，鸟字可以组成小鸟、鸟窝。快来试试吧。